听读练习。所谓私人空间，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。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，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、不自在。私人空间的大小因人而异，但大体上是前后。 零点六到一点五米，左右一米。调查数据显示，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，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所谓私人空间。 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。所谓私人空间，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。所谓私人空间。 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。所谓私人空间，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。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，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。 不自在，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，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、不自在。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。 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、不自在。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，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、不自在。私人空间的大小因人而异。 私人空间的大小因人而异。私人空间的大小因人而异。私人空间的大小因人而异，但大体上是前后。 零点儿六到一点儿五米，左右一米。单大体上是前后零点儿六到一点儿五米，左右一米。单大体上是前后。 零点六到一点五米，左右一米。但大体上是前后零点六到一点五米，左右一米。调查数据显示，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。 调查数据显示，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。调查数据显示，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。调查数据显示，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。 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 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读练习。所谓私人空间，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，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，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、不自在。私人空间的大小。 因人而异，但大体上是前后零点六到一点五米，左右一米。调查数据显示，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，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练习，所谓私人空间。 是指我们身体周围的一定的空间，在这个空间里，一旦有人闯入，我们就会感觉不舒服、不自在。私人空间的大小因人而异，但大体上是前后零点六到一点五米，左右一米。调查数据显示。 女性的私人空间比男性大，具有攻击性格的人的私人空间更大。